航行中。我们马上可以看到太空总部，大家对总部挥挥手。检查外部舱内回声和生态系统，数据正常。我们快要出发了，预计前往水星、金星、火星、小星的星球。电脑下方的标示会及时显示目前的所在地。到达每个星球，会出现相关资讯，介绍星球的大小、成分、组成和特色，大家可以随时确认哦。请注意，即将进行超能加速，祝你们顺利找到新的移民星球。知道我们旅程的第一站是哪里吗？注意，发射倒数，最后10秒。我们一起来倒数吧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发射！出发，探险之旅！这会是我们大家最棒的冒险经历，真开心！哇哇哇！我们即将抵达太阳系最亮的星体——太阳。太阳直径为地球的109倍，装得下100万颗地球。它的主要成分是氢和氦所组成。到达太阳，太阳是会自行发光的恒星。我们的地球之所以能孕育生命，是因为太阳光中的能量透过光合作用，促进地球上所有生物的成长。覆盖在太阳表面的岩浆看起来很像在沸腾，最外层是地面层，温度可达150万度 C。星辰宝宝，系统侦测到猛烈的太阳闪焰，影响卫生和电力系统中。各位，遇到紧急状况，我们会离开。启动超能加速器，离开太阳。探索水星中，水星直径为地球的1/3，